老师在日常的授课当中真的是做到一丝不苟，音断意不断，气断意不断，一个字一个字的为我们，我们青年班演出的这舞台戏所有的排练，不管是统排响排还是演出啊，于老师都是到亲临现场，也可以看到我们这些导师们啊对学生的爱，我们的这些学员啊这种求知欲，我们叫再回炉这种感觉啊，他们是感同身受。青年班呢探索出来一个独特的戏曲高端人才的培养模式，集中的学习理论，然后分散到各个院团进行艺术实践。青年班的学习真的对我们每一位学员来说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经历，我们也期待着第七届青年班的优秀的学员们在毕业演出的时候为大家献上更加精彩的表演。